随着免签政策的实施和国际航线的陆续恢复开通，越来越多的外国游客来中国旅游。十月一日至二日，三亚迎来众多外国游客，他们在此享受阳光沙滩，参与中国国庆长假活动，乐享假期生活。我来到这儿已经是第三天了，我感受到了中国的节日氛围。街上的人很多，人们从不同地方来到这里游玩休息。我感受到了当地人民的热情，比如我们去吃饭的时候，当地人对我们的服务和态度都很好，我们也感觉到自己是中国长假节日氛围的一部分。三亚的温度特别适宜，这边的大海沙滩我们特别喜欢。海南对俄罗斯是免签的，所以入境非常方便，整体行程还是比较顺利的。三亚旅游业界人士表示，国庆期间入境旅游市场需求旺盛。我们的酒店正是因为有这个国际市场的入境客人的这种加持吧，所以整个从国庆假期来看，我们酒店的入住率呢，基本上能达到85%左右。国庆黄金周期间，境外市场占比呢，应该在45%左右。从中秋到国庆期间，我们的境外游客入园大概有将近10,000人。目前从景区的统计，境外的排前三名的国家主要是俄罗斯、泰国和韩国。国庆期间，我们的运营的这种包机航班是正常运营的，这一周应该涉及到15-16班这样的一个体量，所以国庆期间我们导游也是一直比较忙碌。随着这场市场需求的越来越大，那我们公司以及我们公司的合作伙伴哈萨克斯坦斯哈特航空公司准备从10月份开始，我们会不断的继续恢复和增加哈萨克斯坦到三亚直飞航班。现在预计航班增加量在50%以上。业内人士认为，随着语言、服务环境及便利性的提升，三亚外国客源结构正逐渐从随团游转向自由行。最近呢，我们会发现这个客源的这个结构发生了一些变化，因为有很多的游客，特别是俄罗斯像莫斯科地区的这些游客呢，有相当一部分是通过OTA 的形式啊、以散客这种方式入境到三亚度假的。我们目前经过这么长时间在国外的一些推广，同时呢，三亚也积累了大量的好的这些口碑。关键就是说，整个在这个境外的客人不断的在三亚的这个游历当中呢，口口相传。我们现在推出的这个各种这种免签的这便利性的这种政策，也是极大的鼓动和推动了境外市场的这个快速的发展。现在自由行这种形式出游的客人会越来越多，他在休闲度假期间主要以自己的个性化安排行程，但是有一些需要我们来协助的，那么他会向我们提出要求，我们也会根据要求来为客人定制。主要的还是这种海上项目、滨海项目这样的会比较多一点，还有一些个性化的，比如说婚礼、生日。针对境外游客，我们现在开通了一个国际便利化支付的一个系统，包括我们的便利化入园全部更新了一个含中英俄文的标示标牌，为了方便跟境外游客的一个沟通和交流，我们专门配备了翻译器。目前景区结合夜经济推出的一些互动活动，都能够吸引到境外游客来到鹿回头景区，深度体验当地的夜生活。